这部空调是在东升的基隆桥附近啊，这老板去年找朋友移过机啊，小米的空调移机之后呢，他就感觉这个冷度就欠佳啊，到现在来说，它这个冷度已经很差了啊。咱们过来之后呢，先检查了内机，发现它这个应该是缺氟了。咱们打开了这个几个螺母啊，但是我没有用扳手，哇，我直接用手就拧下来了。所以说它有点慢慢的泄漏，也算是找到了原因。它这个是 R410制冷剂的，咱们前期测的压力是6个多点啊，它满足不了它的工作需求啊。咱们给它加到了9个多，然后进行外机清洗。它这个外机的油啊非常的厚，因为出租屋都有这种情况，因为空间有限，那你在出租屋进行做饭这个东西排烟的时候呢，空调就充当了油烟机的角色。那这个油烟机的角色就导致它外机过脏，脏了之后它就过热，过热之后它的管路压力就会偏高啊，但是这个高不是真正的高啊，一旦把外机给它清洗干净，它这个压力就回落了啊。后期咱们清洗完之后，它的压力回落到8个多啊，咱们又给它补了一个压，现在进行内机的清洗啊。它这个内机呢也是有几个小毛病啊。一是它的风机马达有点异响，这个咱们是处理不了的。还有一个，它这个空调是进过老鼠的，然后呢，它的下边这个导风叶啊，就负责上下摆风的这个导风叶是失效了啊。后期咱们帮老板修好了，现在咱们给它这个内机的翅片、水槽、后翅片啊，都给它做彻底的清洗，这样它的制冷效果啊就会变得非常的好。基本上能够达到出厂的水准了啊！清洗内机啊，老板们啊，不要觉得这个东西是浪费钱啊！这个不光是干净的问题啊，你洗完之后，它这些翅片上这些垃圾，咱们油膜都给它搞得干干净净，它的制冷效果是比较好的，是比较省电的啊！最后你这个清洗费啊，在这个电费上还是能够省出来的。咱们清洗完内机之后，又去复查这个压力啊。这个压力又回落了一点点啊，咱们再给老板补上啊，保证它的内机翅片全部都是冷的，然后帮这个老板把这些螺母全部拧紧啊。感谢上位师傅给咱留口饭吃啊，感谢。